累吗？当然累，可这就是生活啊！谁还不是来人间走个过场？不管你背的是什么样的行囊，都要经历一样的寒来暑往，酸甜苦辣都要品尝。一天很短，开心了就笑，不开心了就过一会儿再笑。如果事事都如意，那就不叫生活了。睡前原谅一切，醒来无问过往。一定要好好爱自己。祝你岁月无波澜，余生不悲欢。愿我们都能够苦尽甘来。加油！谁还不是来人间走个过场？不管你背着什么行囊，都要经历一样的寒来暑往，酸甜苦辣也都要品尝。